今天整天呢，一大早就是在整理这些呃木屋的修建。今天换了3块呃露天的 desk 的板子。其实是很容易啦，但是最主要是搬运的过程蛮费体力的。那还好，反正已经换完了。这个是我们自己在做木屋的时候呢。其实你如果不会 DIY 的话，其实是蛮痛苦的。那还好，我这一方面呢还不错，所以很快的就可以把它修缮完成。OK，那今天的主要工作呢就是修缮，还有布道的部分，我等一下再拍给各位看一下咯。走咯。这一边是我们种的一些柑橘类的东西。因为每天呢要来这边浇水，看到这个步道了也年久失修吧，应该有2阶。今天早上呢也是散步的时候呢，就带着工具过来，顺便把它给这2阶给修好。走起来呢，就会比较舒服一点，比较不会打滑这个是我们的步道修复，然后顺便也来看一下我们种的一些植栽。OK，这是我们今天早上整修步道的一个过程咯。这是我们甘蔗苗刚种植的等一下还要跟它浇水一下。这个甘蔗苗呢，本身来讲，这最主要只是好玩吧，让物种的多样性，只是这样子而已，并没有说有很大的经济价值。那总是要育苗嘛，让它有足够的苗，万一哪天需要的时候，就可以马上开始种植。OK，这是我们家的甘蔗，呃，甘蔗田吧，哈哈哈哈。这是我们家的洛神。那现在看到的这一片呢是水晶洛神可能还要再过个1-2个礼拜吧，就水晶洛神就可以采收了。那今天呢，可能来把这个红洛神呢采收一下。毕竟红洛神呢采收完再做一次，然后就应该是可以留种的留种。啊，看是反正就差不多这几天吧，我们就把这些洛神采收一下，然后呃准备呢来种四季豆。这个区块呢是今年冬天四季豆最佳的地点。那我们可能就在这边种植。可能也需要留种吧。再过一阵子再看看吧，因为1-2个礼拜以后，看是留1-2株，让它留种，其他的就采收了。